偷偷用监控吓大美。嗯。加大力度。谁呀？嗯。干嘛呀？你干嘛？好，咋了？电话，喂，我在楼下跟依依打游戏呢。不能回去啊！我得那个到榜一啊！我得关关呐。多少钱到榜一啊？我赚你钱，你快回来！哎呀，不用，凭实力刷，1分不用花。你拿着那个上来，我给你一号码，咱俩一起玩，你快回来！不是，大梅，你这是睡觉睡糊涂做梦了吧？不是，真的，我跟你讲，我本来睡觉的，我就听着屋里这有拐针儿，你快点的！对呀，那我赶紧回去找找我啊，等会儿啊。电梯。嗯，你有病吧？我都进屋了，这屋里没人呢。我真没逗你，我跟依依我俩在屋里啥也没有啊，光秃秃的。去哪卡了呢？去哪儿了？楼下。